光。啊，不是我 PO 的，我知道，他说好像他长得很高，对他蛮高的了，他其实一直都偏高。我觉得睡觉对小孩子很重要，睡觉对小孩子长脑跟他那个在长个儿就是非常的有关系。9点就要去床上睡觉了，我就跟他陪他一起啊，有时候哄他哄一哄，我自己也哄睡了。觉得他倒也还没有到叛逆，但是就是很会跟你对话、回话那样子，没有到让你生气的那种顶嘴，可是就是你讲一句，他可能会就是再回过你一句。还好，现在都还算是蛮理智的。我说好了，你不要再说了，再说下去妈妈就要生气喽。已经有在担心他交异性朋友的男朋友，我觉得目前还好，因为我觉得他目前还是属于一个喜欢跟女生玩，然后不喜欢男生的这个阶段。对，就是我说你学校好朋友是谁，然后谁谁谁，就是都是女生嘛。那我说你跟比如说哪一个男生朋友好吗？那他不是我朋友，他们的认为是就是朋友一定是要跟你玩在一起的才是朋友。我说可是你们是同学，他说可是不是我的朋友啊。然后他不会喜欢跟同年龄的男生玩。那他有觉得爸爸帅吗？他嘴巴是没有承认过啦。爸爸觉得他女儿怎么样，他都 OK。老公就是很霸气，帮学生买单那个永和豆浆的那个。对，他还蛮常会这样子的。对啊，因为有时候他遇到，比如说认出他的粉丝啊或什么，他就会就把章一起解掉。对啊，这就我所知的不是第一次了。对，要不然就请人家喝个酒啊之类的。因为如果是你，你也会这样做吗？我比较没有过，其实我比较就是，如果是真的朋友，就也许会，但你说真的跟帮粉丝买单，我还真的没有过。你们下次遇到他的话，可以跟他问个好，也许他就帮你们买单。我要拿着这个，那个有声音好怪。需要有这个大的麦克风的声音吗？不用。那我可以把它放下来吗？还是我把它关掉啊？这样。有一个 double 的声音。别的人讲话太大声。新年快乐，大家！虽然过完元宵了。他会怎么告诉女儿那个保护自己啊？我是说我记得应该是因为都会买很多童书嘛，然后就有买一本书专门是在讲身体的秘密，它就会有分男生女生，然后介绍从头到脚，然后包括你的比较私密的地方，然后我就会教他，就是介绍这是什么地方。然后什么地方是不可以给人家碰的，然后你要保护你自己，就像我刚刚说的，你穿泳衣那个比基尼遮起来的地方都是非常重要的地方，不能随便露出来给人家看到，然后不能随便让人家触碰到这样子，而且要跟小孩就是很明确的告诉他，要勇敢的说不，如果别人对你有一些你不喜欢、你不舒服的触碰的话，一定要大声的说出来，而且要大声的表达，不要让他们觉得说，我说不，或者是我说不要，这是一个不乖的行为，这样子。但是有一些亲戚可能看到小孩很可爱，就会想要亲他，会捏他的脸，这个你会教他，如果他不想呢？现在不会了。因为他大了嘛，因为即使我在，因为可能也是因为自己有小孩之后，因为平常以前我看到小孩都很可爱嘛，你可能想要去捏捏他的脸呐，或者也许是跟他比较靠近的触碰，但因为我自己有小孩之后，我也会想，我也不喜欢我的小孩被就是不是亲人这样子。也不能说亲，我觉得应该就是父母之外的人吧，就是阿公阿嬷之外，这样子这么亲密的接触，所以我也不会去这样子去触碰别人的小孩，但很可爱，你那还是会摸摸他什么的，但就不是很亲密的要亲人家呀、抱人家这样。
我觉得大家现在已经越来越有这样子的观念，就是不会说一看到别人的小孩就一阵乱亲这样。过年的时候好像有 po 他的照片，他照片曝光。啊，不是我 PO 的，我知道，他说好像他长很高，对他蛮高的了，最近冲高。没有哎，他其实一直都偏高，他比他在学校里面就班上的话，女生都算是比较第一高、第二高的那一位。给他吃什么补肾？睡得好，我觉得睡觉对小孩子很重要，睡觉对小孩子长脑跟他那个在长个儿就是非常的有关系。然后他本来也就是一个还蛮重视睡眠跟睡眠品质蛮好的小孩，所以他很早就睡了，然后睡眠时间也算蛮长的，所以我觉得应该有关系吧。跟吃的我倒没有觉得有什么特别的，他是会9点半就睡的那一种。9点就要去床上睡觉了，我就跟他陪他一起啊，有时候哄他哄一哄，我自己也哄睡了。实际有量身高是多少？140出，对，脚也很大，脚都已经穿到，如果是内长应该也有22公分了吧，很大哎。因为几号我不晓得，他9岁，每一个鞋子的那个号码都不一样。反正我每次买鞋子，我也觉得很困扰，那半年就要换一次鞋子了。所以 po 照片有特别请朋友遮住一下。其实没有知道朋友会 po 有小孩的照片。但是因为就是去拜年嘛，过年开心的事情，那朋友当然也都会知道说我们没有把小孩曝光，所以他们都会自主的会把小朋友给遮掉。我觉得这个对于现在慢慢长大的小孩，不只是我自己的小孩，就是只要是公众人物的小孩，也是一种保护。对啊，先生还有去巴黎时装周，对吧？没有那旧的新闻，就对。就是中国跟讨论说他的时装周的坐姿像个好学生。哦，真的吗？那应该是很久以前了吧？对啊，我没有看那新闻，但是因为很多人在问我，说他不是才刚刚看到接小孩吗？怎么马上就是又从时装周什么的？我说那应该是旧的新闻。我觉得他倒也还没有到叛逆，但是就是很会跟你对话、回话那样子，就有没有到让你生气的那种顶嘴，可是就是你讲一句，他可能会就是再回过你一句。然后我还好，现在都还算是蛮理智的。我说好了，你不要再说了，再说下去妈妈就要生气喽。那我们再开放最后一点吧。已经有在担心他交异性朋友的男朋友，我觉得目前还好，因为我觉得他目前还是属于一个喜欢跟女生玩，然后不喜欢男生的这个阶段。对，就是我说你学校好朋友是谁，然后谁，就是都是女生嘛。那我说你跟比如说哪一个男生朋友好吗？他说他不是我朋友，他们的认为是就是朋友一定是要跟你玩在一起的才是朋友。我说可是你们是同学，他说可是不是我的朋友啊。然后他不会喜欢跟同年龄的男生玩，对啊，所以这个我就还好啦，还可以放心。他是喜欢跟小弟弟玩，还是跟哥哥玩？跟哥哥，对，因为觉得哥哥有点会好像崇拜哥哥，因为我有一个朋友的儿子比较大一点，然后他就会很喜欢跟哥哥玩，他觉得哥哥好像什么都会啊，很厉害啊这种的。那他现在也不会迷男团，比如说猎魔女团的那个什么撒娇 boy，你偶像？对啊，猎魔女团那不是卡通吗？对啊，你说迷卡通里面的男生啊，或者是偶像男团。他就是会说
什么，比如说以前他会说 BTS 好帅哦，我说谁帅，他就跟我讲说有谁啊？好 V 好了 V 好了，我说 V 是谁？他这样。我也分不出来啊，我也不知道。然后他就说，可是那你怎么知道很帅？可是，我看过他的照片啊，就是单独的那个照片的时候，他会觉得他很帅，可是放在一起他分不出来。对，我也觉得很可爱。但女生她就分得出来，比如说 BLACKPINK， 她就都分得出来这样。那他有觉得爸爸帅吗？他嘴巴是没有承认过啦。对啊。那这样他爸爸不会觉得受伤吗？你觉得谁谁谁帅？他爸爸觉得他女儿怎么样，他都 OK。好，谢谢大家。好啦。那个1月的时候，就是刚好人生进入下半场，心境有什么改变？没有但是我还是觉得是一个蛮不可思议的数字，因为就觉得哇。就走着走着就走到了人生下半场了，但后来我觉得也没什么改变啊，该干嘛还是要干嘛，就是还是正常做我的工作啊，然后维持我正常的一些生活规律的生活习惯啊什么的，我没有特别觉得这样，可能因为我觉得是我们这代的人吧，就是我感觉就是步入中年的那个数字好像要再往后推，以前你看。妈妈的那个时候就觉得哇，50岁，感觉像是老人的感觉。可是现在没有啊，大家都还是很年轻，很有活力啊。我觉得把自己身心灵都照顾好很重要。